心，快，走，快走！二晶，想个办法把这个孙子给抓住。 二姐，他们都撤了。二爷，他们已经撤了。二爷，没事了。 你该不会趁我昏迷的时候对我做了些什么吧？好险，好险！谢谢啊。不用谢，以后啊。 对我温柔点就好了。你安静的时候，总是让我想到一个朋友。 收获不小啊！我是一只没有脚的小鸟。行了行了，快起来，咱们庆祝一下啊！快点。酒都倒上了吧？好，好，为了咱们的重聚，也为了我们这次的胜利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来。
随便啊。好嘞。哎，我想先给大家介绍一个重要人物，在你们哎，我还以为不让我吃饭呢。嘿，在你们还没来救我之前啊，如果不是他，我早死100次了。儿子，等会儿，各位多多关照，干爹就是亲爹，你有什么事儿，我绝对全力以赴，赴汤蹈火。这位应该是小三爷吧？干爹经常提起你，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哎，刘畅这上门呢？你上门呢？他肯定听见我说的。行了，他不是耳朵好使吗？我让他去排雷了。你们不知道，这个村的附近啊，全都是雷区，经常伤到村民。所以说，我想让他排雷，开出一条路，这样物资就能进村，村民的进出呢也安全方便了。行，原来呀干正事儿去了，是吧？哎呦，这可是好菜，这摆你面前了，快吃！你再不吃没了，我跟你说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牛反刍，什么意思啊？牛把这吃进去，在胃里边搅和，呀，吐出来，和着口水跟那牛肚一拌，就是它，一道美味，怎么样？我吐的你来一口更好吃。我还是吃牛的吧，香，嘞。他看上你的墨镜了，不舍得给。哟，这戏法呢？二叔，你看多能装。南下，这是北亚，东邪，西不在，中胖野。就在二叔的带领下，咱们嘁哩喀啦、哗啦就汇合上了。你说啊，多厉害！二叔，我得敬你一杯啊！来，敬二叔。好，敬二叔。痛快！哎呀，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最近这2天怎么老心里老难受啊？像哭似的。啊，是不是有浴室有什么事儿啊？这是。胖子，我跟你说啊，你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吗？怎么回事？你需要一副墨镜，你得给我变一副，快点。啊？你要墨镜啊？不行啊！你也要墨镜？你也要墨镜？那既然大家都要墨镜，那干脆每个人交点学费，我一人教你们2手盲人按摩市场，挺火的。别，那盲人按摩市场是你养老的产业，我可不敢抢啊。哎呀，哟，你看，嘚瑟啊！那伤口又疼了吧？哎，孝子，我还真是对不住你啊。二叔，小事，拿钱卖命，天经地义嘛。不，我说的不是这事儿，我说的是刚才我突然推门进去，打扰了你的好事儿，这件事儿我对不住你。我们哥几个啊，拼了命来救你，你小子带着伤在这泡妞，可以啊，精力旺盛，精力旺盛啊！啊，没事，我想这刘丧把雷给排了，路可能开出来了，走，咱们去看看。走走2下子啊！走。行了，这回村民们可以安心了。
此生颠沛流离，有草与光阴边境。他来时有人挑衅，嬉笑中生云云，最后是大梦冥定。哎，妹妹，哎呦，上哪儿去了你？找你半天，东西我都给你收拾好了。不是，咱好不容易保住一条命，这个村已经不安全了，咱先离开这再说。听没听见？出事了！啊？一两句还说不清楚。怎么就说不清楚了？啊？嫂子好。嫂子？妹妹，什么情况？你嫂子我还没给你找，你先当上嫂子了你。哎，车怎么样了？别弄了，我帮你买辆新的吧。眼睛怎么样？要不要帮你搞个墨镜？嗯，我明眸善睐。不错啊，你很讨小女孩欢心啊。还喜欢你？不是吧？看她对你笑那么开心，她喜欢的人是你啊。哎，你都这么老了，不会不懂吧？一个女孩只有喜欢一个人的时候才会这样，才会故意的不理他。我说的对吧？哎，听说他已经主动向你索吻了。没有，是有这么回事，但我当时是昏迷状态，而且我保住了贞操。从这个女孩走路的状态可以判断出来，她是一个三观很正、自尊心很强、精力充沛、美丽自然、大方、执着的一个好女孩。这么好的一个女孩，确实不太适合你。女人喜欢一个人，几个月不见，很快就忘记了。你要是不喜欢的话，让给我呗，反正我也快瞎了。啊，你晚了，我把她介绍给别人了。谁啊？一个可以让她开口说话的人。哎，你累不累啊？走来走去的，快，过来休息一会儿。来，我走了。哦对，明天早上要开会，别累着了啊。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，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跟我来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关门。我会回来。
是谁说天真有错？你要干嘛？有点热。让你帮我换药。来呀！轻一点。谢谢。你不是想知道我做什么的吗？你让我给你换药，就是想让我看到你的伤疤，知道你不是个普通人。这些都过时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喜欢你。你喝多了吧？别跟我扯那些没用的。你到底喜不喜欢我？不喜欢。你喜欢我，否则你根本不需要跟我说这些。你还保护我，你喜欢，至少你有一点喜欢。其实我有喜欢的人了。你骗我，你是怕我跟着你有危险。下地下河，你丢不掉我。最后的世界会在风中消散。焦老板的目的现在看来很清楚，就是为了地下河。这些雇佣军来自不同的国家，啊，注意他们的手臂上都有这个海马的纹身。这个白人呢叫亚哈斯，是这批雇佣军的头。他们成立了一个叫巴兰的公司，专门为一些组织提供武器和军队。这样的雇佣军应该出现在战场上，怎么会在这里呢？大家一定要小心啊！好，不好意思，迟到了。来，请你们喝。哎。气色不错呀，懂事儿啊！怎么不给我们打开啊？根据我所看到的壁画，还有搜集到的资讯，这条地下河非常长，
想要到头要好几个月。三爷是很久之前进去的，到现在还没出来。我想生存的机会很渺茫。胖子，哎，你消停会儿。哦，南海落云国当时在地下河开采一种带有毒虫的颜料，把它绘制成壁画，是为了防御进入南海王地宫的盗墓贼的。你们的眼睛就是被这种颜料搞坏的。如果没有及时的处理，毒虫在你们眼里孵化出来，到时候不仅会瞎，还会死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关于南海王，也就是哑巴皇帝的传说，有一部分我没有告诉你们。哑巴皇帝在召唤雷公的时候，手里拿着他捡到的一个神器，那是伴随着流星落下来的。这个南海王还有个听雷的神器？没错。不会吧？古代有很多这种传说，说什么天降祥瑞来强调天赋神权。我向国家级考古专家询问过，专家也给出了很多种解释，其中一种就是这个神器，或许是来自神秘远古的文明。传说里还提到过，南海王利用神器无往不利，收敛了大量的财宝。但是南海国后来就突然消失了，收敛的财宝和那个神器都不见了。再给你们提供一些详细的信息，也许大家就能做出判断。我们在地宫的中殿发现了这种古人用采集雷声的青铜簧片，它们可以聚集雷声，然后通过这种簧片可以发出一种类似鼓语的声音。我们也做了实验，但是结果是失败的。把那个给找出来。那不是咱们的实验吗？二叔怎么没有份儿啊？小家伙，不是你这别，只能改变频率。对，他们可以接收所有频率的雷声，将声波整理成几种固定的频率。用听雷装置翻译雷声，转换频率。经我的推算啊，他们去雷城，并不是还神器给雷公，而是搞建设去了。我们有一个重大的进展，吴学海在南海王地宫的壁画中找到了雷城地图。但是他当年并没有上报，地图下落不明。他人也疯了，这也许跟焦老板有关系。地图上所标志的雷城，按照现在的疆域划分，应该是在东南亚。而哑巴村先祖口中的仙境，就是雷城。而雷城呢，就在那条地下河深处。焦老板他现在想要去的，肯定就是雷城。按理论上说，如果我们想要到达雷城，必须要去通过这个地下河。南海国大部分疆域都在地下河里，地下河非常的大，很有可能是向地下渗水的中间部位。但是就是这个中间部位的走向，我们不清楚。如果按直线距离走的话，有1200多公里；如果不是直线距离，那就得上万公里了。三叔不是傻子，如果没有专业团队指导的话，那下去就是送死啊！三叔那么鸡贼的人，怎么可能还会下载？你看，你都明白，我能不知道吗？那张失踪的地图，应该在你三叔手里。地图？我也想不通你三叔进地下河的逻辑。到现在，我们的线索已经用完了，现在只可能在地下河里找到线索。这去仙境、去雷城干什么呢？那儿是有大宝贝吗？不管怎么说，一切的答案都在地下河里。不是，
你确定你还下去啊？别紧张啊！哥哥伤的差点命都打里边了，你自己脑子都差点开瓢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你想清楚啊！他们很专业，应该没问题。快点，跟上啊！那也行，这你得给我保证啊！这最后一次啊！跟你说话呢，听没听见？最后一次，回去我就找个人结婚，不用担心我。什么叫我不用担心了？你跟谁结婚你？我哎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到底想干嘛？我跟你下地下河。下地下河？好啊，下地下河是不是？啊，给我下地下河，这个包都给你，我们一起下地下河。啊，那次你说会安全带我回来，结果呢，我差点死了。至少你的脑袋我帮你保住了吧？你对我负责。我对你负责？哎呀，您忙，您忙。不是我。对你负什么责啊？我都拒绝过你了，好不好？老天爷呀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嫂子好，好嫂子，嫂子，你可千万别搭理他啊，他配不上你。哎，你这话太过分了吧？过分吗？我搭理你，你也配不上我呀！哎呦，你哦，真能装！哎呦，好能演呐你！哎呦，你好讨厌呀！我们走吧。二叔，二叔。大家都听好了，从这里下去就是地下河了。如果我们要到达雷城，就必须要探明地下河。虽然我们已经预估了所有的可能性，也都带齐了装备，但是下面仍然会危机四伏。大家一定要提高警惕，不管发生任何事情，第一时间就要向我汇报。是。姓焦的随时可以卷土重来，在外面的人一定把守好四周的高点。我们这次下去要速战速决，行动！快走！你们就别去了。什么叫我就别去了？是什么意思？二叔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？二叔？哎，我说瞎子，你这事儿怎么办呢？啊？什么意思呀？干嘛？哎，老天长啊，天震，这怎么回事？哎，好，不好意思，迟到了。来，请你们喝。我只是让你劝他们别下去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这个人呢，不太会说话，喜欢爽快一点的。你要不要吃棒棒糖？哎，你对人家是认真的吗？如果不是，就速战速决，别老抻着人家，这样会毁了这丫头。那个我，跟你说，我这次行动怎么带那么多哑巴呢？
I can pay more. You get all your people here. I must control the Dam village. It's not about the money. My team has arrived. You may rest assured. I will definitely kill them. 说。吴二白他们已经进地下河了。Guys, move your ass. Let's go. 这里是非常典型的喀斯特地貌，有主流和支流汇聚。风水上说，有地下河的地方，一定有天窗群跟湖泊。这里非常的壮美啊！我们家老三还真会选地方呢。这真美啊！哎，阿婆，您儿子当年就是从这里进来的？我只知道我儿子和吴三喜是从这条路进来的。 我最多也就走过6、7公里，后面的情况我就不清楚了。我们从这边走，走。哦，这是几千年前因为地貌塌陷，沉降在这里的古建筑群。 应该是南海王的方式，也就是雅布村祖先为了寻找雷城所建，可能有些玄机，大家小心。这次可真的要获奖了。 他说他不知道路了。二叔，你拿主意吧。我们没有时间了。这样，你跟姑娘走这条路，其他的人跟我走这条路。5公里之后，如果没有找到线索，回到原地汇合。不是二叔，为什么要我跟他？人家不跟着你会死心吗？趁机说清楚吧。我说得很清楚了，只是沟通上有些隔阂。但你不能影响做事吧？ 啊，好，哎，来吧。哦，哎，你干什么去？当电灯泡啊？我。其他的人从这边走，快！快走！哎。小心一点嘛！二爷，你看这，我们受人胁迫，将南海王地宫的文物藏于杨大广家的地底。杨大广被逼听雷病死，母薛海不从发疯。 贼人坚持雷城有宝物，可凭一切遗憾。我被迫一同前往，后人如到此处，速来支援。如有文物，我会尽力保护吴三省。所以当时有人想去雷城，拿到南海王的财宝和那个可以实现一切愿望的神器。
在想什么呢？老三，他是被人胁迫的。他去雷城是被别人胁迫的，谁在胁迫他们呢？我明白了。在此之前，我们以为是杨大广、穆学海和老三，他们3个人当中有人起了私心。私心？但其实，他们都没有起私心，是被人胁迫了。杨大广一个人救出穆学海，这是不大可能的。也就是说，还有另外一批人救出了穆学海，逼他交出了雷城的地图。然后还逼着老三带路，领着他们去了雷城，所以老三不是自愿的，而是被人胁迫了。二爷，您的意思是？啊，我们呢，缺失了很大一环，因此对他们造成了误会，得跟小邪说一声。您的意思是，现在三爷的嫌疑已经可以洗清一大半了？哎呀，现在老三生死未卜，是无形的遗憾。现在总算有了好消息了，但是当年胁迫他们的人会是谁呢？会不会是焦老板？不行，走不下去了，死路一条啊！就跟我们两个一样。有些人，外表和内心是不一样的。不是我。这样就不是死路了。I told you. I'll be back. Let's go. Boss, we killed the guards, but there were 2 survivors. 哦，迷途的羔羊。Oh, it's a good time. Yes, it is. Get in there and grab the rest. Bring them alive. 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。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
出现，牵绊支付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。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同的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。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蜷缩在风中，在无限的时空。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，当风吹来。